各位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明镜焦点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中国最高领导人习近平上个礼拜访问沙特阿拉伯期间，发表的中国海合会联合声明，引起了伊朗政府跟民间的不满。伊朗外交部因此召见了中国驻伊朗大使，中国外交部对此则表示，海合会国家跟伊朗都是中国的朋友。中国国务院副总理胡春华也在出访伊朗时与德黑兰会见伊朗总统莱西时说道，中国跟伊朗发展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决心不会动摇，坚定支持伊朗反对外部干涉，维护国家主权。不过伊朗当地的言论却相当的愤怒，媒体纷纷发文回应，其中一家更是以台独是合法的权利为头版来反击。综合媒体报道，上个礼拜习近平访问了沙特阿拉伯，同时会见了海合会的成员，并且在会后发表了一份联合声明。该声明除了表明中国跟海湾国家将加强合作之外，还谈到了一系列涉及到伊朗的议题，包括了伊朗的核计划跟伊朗在周边地区的作为。为此，伊朗外交部12月10号召见的中国驻德黑兰大使，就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跟海湾阿拉伯国家合作委员会合作与发展峰会会面时发表的联合声明表示强烈的不满。该声明涉及到了阿联酋跟伊朗之间三个有争议的岛屿。为此，中国紧急派出副总理胡春华出访伊朗。胡春华13号跟伊朗总统莱西在会晤当中说道，中方从战略的高度来看待中伊关系，跟伊朗发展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决心是不会动摇的，坚定支持伊方反对外部干涉，维护国家主权、领土完整跟民族的尊严。胡春华强调，中国愿与伊朗一道，认真地落实好两国元首达成的重要共识，共同努力推进中伊全面合作计划落实，推动两国务实合作不断取得新进展。根据中方新闻稿，莱西说，伊中关系具有重要的战略意义，无论国际跟地区形势如何变化，伊朗都将坚定致力于深化两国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他也强调，伊朗始终是中国值得信赖的伙伴，愿同中方在涉及彼此核心利益跟重大关切问题上来相互坚定支持，不断推进全方位的合作。同一天，胡春华还跟伊朗第一副总统穆赫贝尔来举行会谈，就落实中伊全面合作计划，推进双边务实合作来深入交换意见。同时，舆论怒火也在伊朗的民间燃烧。中央社报道，伊朗评论员比扎尔推文指出，伊朗媒体 Arman Daily 11号以台独是合法权利为头版报道，称中国持续强力压制台湾人民的独立权利，而且民意调查显示，大部分台湾民众反对中国的一国两制。报道也说，中国别无选择，只能够接受台独。另外一家伊朗媒体的头版则连问，我们为什么对中国感到悲观？中国政府是否听到了抗议者的心声，并且附上了中国近日来反封控抗议的照片？比扎指出，伊朗其他几家日报的头条也以负面或者是悲观的笔触来讨论中国。比方说，伊朗同胞报质疑中国对伊朗态度转变，并检视习近平访问沙特期间签署的联合反伊朗声明所传达出的讯息。伊朗一份改革派报纸的头版以中国对抗伊朗为题，国民信心报则问中国在中东有什么计划，伊朗日报则以中国对伊朗发出不太友善的讯息为标题。不过比扎尔说，主要的保守派日报甚至未在头版提到沙特以及中国针对伊朗的联合声明。习近平之所以引起伊朗的不满，关键在于他出访沙特时发表的一份联合声明，内容指称双方领导人强调支持一切和平努力，包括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旨在根据国际法准则来进行双边谈判，以和平解决三岛、大通部、小通部、阿布穆萨问题的倡议跟努力，从而根据国际法理解解决该问题。
虽然声明并未直接点名伊朗，但是伊朗自1971年英国从中东地区撤军时，就一直实际的占领这三座本该属于阿联酋的岛屿，因此其主权一直存在着争议。1980年，阿联酋曾经提出将岛屿争端提交给联合国裁决，但是伊朗坚称拥有岛屿的所有权，拒绝参与讨论。因此，目前三座岛仍然由伊朗来控制跟管理。伊朗军队至今仍然留在这些岛上，其中还有数千名平民定居在面积最大的阿布穆萨岛。对于习近平跟沙特的声明，伊朗外交部发言人科纳尼11号通过声明表示，伊朗认为对于这些岛屿的任何要求都是破坏稳定的因素，是对其内部事务跟领土的干涉，并予以强烈的谴责。科纳尼表示，伊朗外交部官员跟中国驻伊朗大使常华和在10号的时候举行了会议，伊朗方面对将伊朗领土完整问题纳入声明表达强烈的不满，强调三个伊朗岛屿从来没有也永远不会成为与任何其他国家谈判的对象。伊朗外交部长阿卜杜拉西扬12号也在推特发文，以波斯语跟中文写道，波斯湾的阿布穆萨岛、小通布岛跟大通布岛三个岛屿是伊朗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永远属于他的祖国。伊朗永远不会就尊重伊朗伊斯兰共和国领土完整的重要性跟任何国家来妥协。根据伊朗半官方媒体 ISNA 报道，中国大使向一位伊朗外交官员表示，他的国家尊重伊朗的领土完整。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则在12月12号的例行记者会上证实，国务院副总理胡春华抵达伊朗展开访问。当被媒体问到，中国不会因为发展同海合会国家的关系而忽视到跟伊朗的关系，汪文斌回应道，海合会国家跟伊朗都是中国的朋友，中方发展同双方关系都不针对协力厂商，中方一贯支持海合会国家同伊朗，本着睦邻友好原则来改善关系，开展合作，实现互利共赢，共同促进海湾地区的发展跟稳定。2016年，习近平对伊朗进行国事访问时，双方宣布两国建立全面战略伙伴关系。2021年3月，伊朗跟中国达成了为期25年的战略和商业合作协定。根据伊朗华语台今日帕尔斯消息指出，伊朗最高领袖的顾问维拉亚8月在会见中国驻德黑兰大使时强调，中国是伊朗的战略盟友。中国跟海合会的声明在伊朗民众当中也激起了强烈的不满，他们指责伊朗当局如此的软弱，以至于其盟友中国在拐弯抹角的认可阿联酋的主张。也有伊朗网友在推特上面放上波斯湾的地图，强调三座岛屿是伊朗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旁边还附上了加注了中国跟台湾国旗的台湾海峡地图，以及一指习近平的小熊维尼图样。近来中国因为清零防疫措施过于严格，多地发生大规模街头抗议并且遭到镇压之后，外界认为中国当局内部可能存在着斗争。法国汉学家白夏13号在法国世界报上发表专栏文章，分析中国当局的态度转变之快，让人疑问共产党内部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法广引述世界报报道，白夏的文章首先写道，1949年以来，在中国第一次有示威者们指名道姓地攻击党的总书记。他们喊道，习近平下台，打倒共产党。他们还喊道，我们要自由，要法治。白夏说，在中国仅仅提说习近平的名字就几乎是禁忌。除此之外，在二十大开幕的前三天，勇于在北京四通桥上悬挂抗议横幅的彭宰洲，他展示的横幅上写着，不要风控要自由，不要领袖要选票，罢免独裁国贼习近平。白夏指出，在从北到南、从东到西的中国数十个大城市当中，高喊这些口号的抗议者大多都没有蒙面，他们显然都属于中产阶级。数十所中国的大学里面，男女学生们则以反抗的姿态手拿着白纸，提醒着大家中国的网民是知道如何规避无处不在的审查制度。这些白纸表示，表达愤怒的原因或者是表达诉求都是没有用的，大家对此都是心知肚明。
但是当局怎么能够去逮捕一个手拿白纸的人呢？因为独裁者们最害怕的就是被嘲笑。不过即使如此，示威者走上街头仍然是冒着难以想象的风险。白夏表示，中国政府已经开始使用高科技手段来寻找抗议者。多年来，中国各城市安装的数百万个配备面部识别软件的监控摄像头，使得识别抗议者成为可能。另外，新冠清零政策也助力了当局加强对社会的控制，因为如果一个人的二维健康码从绿色变成红色，那么这个人就不能够再出门行走了。那些存款被郑州银行偷走的人对此有着惨痛的亲身经验。当这些储户当中的一些人前去抗议时，他们刚到抗议的地点就看到自己的二维码变成了红色。抗议清零政策也是在抗议这个政策对自由加强的限制。几天以来，一些年轻的抗议者被警察找上了门，或者是接到了警察的恐吓电话。许多人正在从他们的手机当中删除翻墙软件，也就是 VPN， 或者是删除用于联系跟动员的像是 Telegram 或者是 Signal 这样的应用程序。事实上，几年以来翻墙是违法的，是会被逮捕的，这也使得组织抗议活动变得更加的困难。各个大学也允许学生们在离春节假期还有一个月的时间就回家，以防止他们聚集在校园内组织进一步的抗议活动。此外，警方还占领了多个城市的潜在集合的地点，对不顾一切前往的人进行暴力抓捕。11月28号的广州就是如此。这些措施使得抗议运动得以平息。事实上，自11月29号以来，就不再有街头抗议活动了。与此同时，当局对街头的不满也做出了回应，因为许多城市的管控措施已经大大的放松。白夏写道，谁能够想到清零这一个由习近平亲自决定，象征着社会主义制度优越性的政策，会在街头的压力下如此迅速的被抛弃呢？新皇帝会听取百姓的声音吗？共产党以前可不是这样的。通常共产党会先镇压，把带头的人投入狱中，然后才调整一些政策来平息不满。现在共产党180度大转变之快，也不禁让人猜测共产党内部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白夏表示，尽管习近平似乎在10月23号取得了全面的胜利，但是人们还是怀疑当局内部是否有斗争。尽管政治局常委当中没有哪怕一个敌对派系的人，但是在党内，习近平还有没有敌人呢？也许有部分领导层的人将对经济造成巨大伤害，并且引发民众明显不满的新冠清零政策归咎于习近平。是否是一些领导人迫使习近平改变的方向呢？不管怎样，在习近平全权在握一个月之后，抗议活动都削弱了习近平。在中共总书记江泽民逝世之际，人民日报发表的悼词让人惊讶。在这个通常是代表整个领导层意见的悼词当中，有让人吃惊的这么一段话。在16大筹备期间，江泽民同志主动提出离开中央委员会，放弃他的党跟国家领导职务，以促进事业的长远发展，保持长治久安，促进新老领导层的更替。白夏表示，这一段话似乎是对习近平的直接批评。习近平获得到了第三个任期，还没有指定继任者。人们不理解，如此明显的批评怎么会出现在如此重要的文本当中，并且在中国的所有报纸上来刊发，而且还在广播跟电视上播放呢？新掌舵人习近平会做出什么样的反应？习近平真的拥有所有的权力吗？他还是会像1962年大跃进的毛泽东一样进行自我批评，退到二线呢？在举行悼念江泽民的仪式时，北京的街道上全部都是警察。1976年周恩来去世时跟1989年胡耀邦去世时的示威活动并没有重演，但是白夏认为未来还是有可能发生意想不到的事情的。作为中国推动对台工作的重要组织之一，台湾民主自治同盟7号在北京召开代表大会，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王沪宁代表中共中央致贺词。
他指出，台盟要动员组织广大的成员，围绕深化两岸经济融合发展、推进祖国统一等重大的问题，深入调查研究，积极的建言献策。综合媒体引述新华社报道，王沪宁代表中共中央致贺词。贺词指出，过去五年，台盟认真贯彻中共总书记习近平关于对台工作的重要论述，积极构建新时代台盟对台工作的大格局。为了促进两岸同胞交流融合，心灵契合发挥了独特的作用。贺词表示，希望台盟深入学习贯彻中共二十大精神跟中央统战工作会议的精神，深刻地领悟到两个确立的决定性意义，增强四个意识，坚定四个自信，做到两个维护，始终心系国之大者，履行好参政议政、民主监督、参加中国共产党领导的政治协商职能，动员组织广大成员，围绕深化两岸经济融合发展、推进祖国统一等重大的问题，深入调查研究，积极的建言献策。台湾民主自治同盟，简称台盟，是在中国大陆排名第八的所谓民主党派，创立于1947年。早期的成员来自日治时期的台湾共产党员，如今多为已定居中国两代以上的台湾籍人士，是中国对台统战的组织之一。值得注意的是，这次的发言由王沪宁所做出。中共二十大之后，三朝国师王沪宁留任政治局常委，依排名顺位将接下中国全国政协主席，负责对台湾的统战。根据透露，2015年马习会闭门密谈时，时任台湾总统的马英九喝了高粱酒，话特别多，拼命讲，而中共派出了七人与会，王沪宁当天一个人也是话讲个不停。知情人士透露，王沪宁在马习会上滔滔不绝，可见他是多么的深受习近平的器重。当时就是习近平身边的人，而这次更是唯二未被踢出政治局常委名单的人。至于马英九喝了高粱酒之后，话特别多，拼命讲，而马英九跟王沪宁则是双方话最多的。观众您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民进焦点节目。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敬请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并请开启右上角的小铃铛，这样如果有新的节目发布，您便能第一时间收到通知。接下来就请您一起来关注今天的焦点新闻。长期封控下，中国经济几乎跌入谷底，即使现在松绑防疫措施，经济短时间之内恐怕也难见起色。为此，即将卸任的中国国务院副总理刘鹤15号在第五轮中国欧盟工商领袖和前高官对话上以书面表示，特别针对中国高危的房地产业当前下行风险来推出政策，并且考虑新举措来改善产业的负债，引导市场来回暖。而这也并非刘鹤第一次在卸任之前提出对中国经济前景的担忧。新华社报道，刘鹤在书面致辞当中表示，房地产是国民经济的支柱产业，针对中国房地产业当前出现的下行风险，中国政府已经推出一些政策，正在考虑新的举措，努力地改善行业的资产负债状况，来引导市场预期跟信心的回暖。刘鹤指出，未来一个时期，中国城镇化仍然处于比较快的发展阶段，有足够的需求空间为房地产业稳定发展提供支撑。而对于2023年中国经济实现整体性的好转，刘鹤也表示极有信心。另外，刘鹤提到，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多次指出，中欧是维护世界和平的两大力量，促进共同发展的两大市场，推动人类进步的两大文明。当前国际政治经济形势正在发生深刻复杂的变化，不稳定、不确定、不安全的因素显著的增多。在这样的特殊背景下，中欧关系的重要性尤为凸显。刘鹤提到，贸易投资合作是中欧之间最紧密的利益纽带，中方愿意跟欧方积极的拓展在经贸、绿色、数位、金融跟科技等领域的合作，共同来维护以世贸组织为核心的多边贸易体制。他指出，今年7月第9次中欧经贸高层对话成功的举行，在诸多领域达成重要的共识，双方正在共同积极的推动落实，力争抓住机会，取得更多实实在在的成果。
事实上，即将在明年卸任的刘鹤已经不止一次对中国的经济表达担忧。11月4号，刘鹤在《人民日报》发表了一篇题为《把实施扩大内需战略同深化供给侧结构性改革有机结合起来》的文章，指出经济运行会有周期的波动，但是要避免大起大落。这篇文章总共有6000多字，针对当前中国经济诸多挑战做出深入的探讨，罕见的公开对接任官员发出呼吁，叮嘱后辈继续进行供给侧改革，与世界其他地区建立更密切的经济联系，抑制市场期待习近平能在第三任期的第一年采取扩张性的措施，摆脱目前对遏制债务、金融去风险跟淘汰落后产能的政策。刘鹤的评估既反映了他在经济决策领域十年的经验，也作为对未来经济决策者，可能是李强或者是何立峰的罕见公开信息。刘鹤认为，制约中国经济发展的因素主要在于供给端，表现为瓶颈、堵点、薄弱环节存在，目前的供给结构不能够适应需求的改革。文章当中，刘鹤所说的话跟政府在无效项目上过度支出导致大量危险债务积累的时代背道而驰，反而更像是对于过分强调自给自足跟孤立主义的警告。70岁的刘鹤在中国的转型当中发挥了重要的作用，除了在与美国的贸易谈判当中带头之外，刘鹤也在2013年三中全会的重要政策会议上发挥了重要的作用。该文件侧重于供给侧结构性改革跟金融去风险运动。渣打银行大中华区首席经济学家丁爽回顾刘鹤担任经济沙皇的时期时表示，他一直坚持通过改革来解决中国的问题。在他看来，以市场为导向的民营经济、创新跟创业都尚未完成。今天北京正处于一个十字路口，在与主要出口目的地以及技术跟零部件主要来源地组成的主要西方经济体，他们的关系恶化的情况下，它可能会陷入到更加内向的战略当中。当局也越来越倾向以国家为主导的经济发展，因为国内生产总值 GDP 增长已经远远低于增长的极限。而这可能会危及到中国到2035年超越美国并使其人均 GDP 翻一番的雄心。而正如刘鹤这一次之所以特别提到政府对房市下行风险推出政策的回应，也显示出中国房市的前景不佳。综合媒体报道，中国11月70城新屋房价下跌，比10月下跌了 0.25%，中古屋的房价下降了 0.44%， 降幅比前月的 0.47% 来得小，连续第15个月走下坡，买气依旧低迷，凸显政府重振房市面临到的挑战。专家预估房市可能要到明年第二季才会触底。根据了解，北京当局15号召开中央经济工作会议，在中共中央政治局宣示力拼明年经济好转之后，政府官员可能会进一步软化房市的政策，淡化房住不炒的定位。彭博报道，消息人士说，当局的目标是扭转房地产行业下滑的趋势，恢复产业正常的运作。自2016年以来，政府官员一直使用房住不炒的措辞，表明政府决心遏制房市投机活动，压制房价飙涨，降低债务风险。中国政府已持续多年的房市去杠杆政策，一位知情人士说，政府官员可能宣布已经完成阶段性的目标，明年的重点是要提振消费者的需求。知情人士说，政府官员正在讨论这些政策的调整，仍然可能出现变化。而中共已经在6号召开中央政治局会议，由中共中央总书记习近平主持。会中他也特别提到，明年要坚持稳字当头、稳中求进，继续实施积极财政政策跟稳健的货币政策，并未提到房住不炒的定位。对此，邢自强等摩根士丹利经济学家预计，在风控跟房市政策转向的情况下，明年政府可能会扩大政策的松绑。一直宣称亲自指挥、亲自部署中国抗击新冠病毒疫情的中共总书记习近平，上个礼拜突然来了个政策急转弯，戏剧性的结束他标志性的动态清零政策。但是紧接着，中国各地特别是首都北京的新冠疫情就像潮水一般的席卷而来。
中国公共卫生官员预测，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中国将有多达8亿多人被感染，至少有50万人会死亡。观察人士指出，匆忙结束清零相当于间接承认该政策的失败，但是这并不足以撼动习近平的地位，尽管中国民众对他跟中共的信心将会跌入谷底。美国之音报道，12月6号，习近平主持召开了中共中央政治局会议。第二天，中国国务院联防联控机制就公布了被称为新十条的10条优化防控措施，进一步的放松封控政策。对此，新加坡管理大学法学院教授高树超表示，促使习近平决定放弃清零的最后一根稻草，可能就是不久前的白纸抗议。在12月1号跟欧盟理事会主席密歇尔的会晤当中，习近平自己也承认，此前在中国各大城市出现手举白纸的抗议活动，原因是因为中国民众对三年来的疫情感到沮丧，抗议的主要人群是学生跟青年人。美国哥伦比亚大学著名中国问题学者李安友也认为，白纸运动至少起到了推动的作用。他说，显然中共政权曾经考虑放宽清零政策，但是就局外人看来，反对该政策的示威活动似乎加快了这些变化的出台，也迫使中共政权做出更广泛的改变。另外一个可能的原因是清零政策已经重创了中国经济。哈德逊研究所中国中心主任兼高级研究员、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的中国政策顾问余茂春表示，习近平的清零政策已经让中国经济陷入到崩溃的边缘，除了放松，别无选择。这一点可以从数据上得知。报道指出，中国国家统计局发布的11月中国经济各项资料出现了全面的下滑。其中11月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同比下降了 5.9%， 远高于10月份的 0.5%。 11月规模以上同业增加值同比仅增长了 2.2%， 大大低于10月份的 5%。 1到11月的固定资产投资同比增幅为 5.3%， 低于1到10月份的 5.8%。11月的城镇调查失业率为 5.7%， 高于上个月的 5.5%。 虽然16到24岁劳动力的调查失业率回落到 17.1%， 但是仍然处于历史的高位。也有一种看法认为，由于习近平在中共二十大上如愿地拿到了第三个任期，因此他此时放弃清零也不会损害到自己的权威跟在中共党内的地位。新加坡管理大学的高树超表示，自己对于清零政策的改变并不感到惊讶，因为他一直认为维持清零政策是出于政治的原因。在中共二十大之后，当党代会前维稳的政治目的实现之后，就会被废除。他说，习近平在抗疫政策上的急转弯可能会带来一些小的政治上的损失，但是这并不会破坏到他的权威跟合法性，因为毛泽东跟邓小平也都犯过严重的错误，但是这并不影响他们对权力的掌握。余茂春也认为，习近平已经掌握了足够的政治资本，所以即便是朝令夕改，对他来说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但是他指出，此前的白纸运动已经上升到政治层面，威胁到了中共的政权稳定，结束清零是屈居保帅。他说，民众的抗议目标已经超越了清零封城，提到了自由、民主、公民权跟共产党下台的高度。而且习近平孤家寡人，没有任何重量级的政治人物出面为他说话，使得他成为一个千夫所指的人物。尽管习近平本人的地位可能依然稳固，但是在反对清零的白纸运动之后，中国民众对他本人跟中共的信心可能正在损耗殆尽。哥伦比亚大学的中国问题专家李安友说，首先对于所有中国人自己来说，很明显的，习近平正在进行一个180度的大转弯，让宣传机构讲述一个与他们之前讲述的故事截然不同的故事。习近平在他持续了三年的清零政策上，看起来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在中国宣布新十条之后，几乎所有此前表示支持清零的流行病学专家，现在都说 Omicron 的毒性已经大大的减弱，病程相当于流感。
中国最知名的呼吸道传染病专家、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说，感染 Omicron 并不可怕，感染一次相当于打一次的疫苗，似乎是鼓励民众都自行感染上。与此同时，中国官方的新冠统计资料也令人难以捉摸。中国13号仅通报了2291个新增病例，是取消大规模核酸检测前日增3万多例的零头而已。中国政府还表示，自从放宽清零政策以来，并没有发生过任何一例的死亡病例。北京仅有50个重症病例，而且大部分的患者都有基础病。余茂春表示，自新冠疫情2020年初在武汉爆发以来，中国所公布的疫情数字都是不可信跟匪夷所思的。他说，中国人民解放军有250多万的现役人员，他们报道的疫情数位几乎是零，这能够相信吗？中国那么大一个国家，在大城市里面，他们现在报道的疫情人数跟死亡人数低得出奇，是根本就不可能的事。所以这种说法老百姓心中有数，中国真正心里有数的不是躺平就是润，中国现在的现状就是如此。同时，哥伦比亚大学的李安友也反问道，如果过去的政策是错的，那么新政策就一定会好吗？它可能会导致大量的感染，可能有资料会被藏起来，中共政权会宣传相当多的不实之词，久而久之，人们就会对这个政权所说的话保持相当高的警觉。12月6号，习近平在江泽民的追悼大会宣读悼词，提到了江泽民在2002年为了党的新老交替，从中央委员会退下来。而在人民日报回顾江泽民伟大光辉的一生，却没有提到这件事情。习近平为何主动提及江泽民退位之事呢？习近平当众讲江泽民放弃权位，是不是在打自己的脸呢？对此，美国之音特别专访到中共中央党校前教授蔡霞，分享他对中共如何评价江泽民的一生，以及处理江泽民后事的看法。蔡霞注意到，这一次习近平两次提了江泽民的主动退位，但是人民日报当中又把这一段给删去了。他认为这是一个很蹊跷的情况。习近平在对全世界公告的时候，这一点可以提，他在悼词当中也可以说，但偏偏就是人民日报社主要面对国内的读者的时候，把这一段给拿掉了。对外，他不能够抹掉事实，16届四中全会的决议当中写到了江泽民是主动退位，讲的是江泽民在筹备16大的时候就自己提出了要退，但是在对国内民众，他并没有提到江泽民主动退位。蔡霞认为，习近平为了连任是不择手段的，透过了流氓修宪的手段，先是隐瞒着，然后一手操办，最后就是逼着全国人大代表同意，而且是盗用了中共中央的这个名义，因为二中全会的决议没有通过取消国家任期制的这个主要内容，而这个是修宪当中最关键的一条，但是独独在二中全会上并没有提到这一条。而在中共中央就要召开19届三中全会的时候，他在前一天的下午对外公布了这个，而且这并不是习近平有意要公布的，而是新华社英文版的报道，然后这个英文版再从海外传回来，就是出口了再转内销，引发哗然，等于是他无所不用其极的逼着三中全会的中央委员们同意。所以蔡霞认为，习近平这一次把江泽民在16届四中全会上要主动退位的事情公布出来，实际上是江家跟习近平当局较量博弈的一个结果。但是另外一点，蔡霞也认为习近平和中共利用了江泽民逝世。首先，他隐含的是习近平是江泽民选中的人，他要从江泽民那里再讨一点自己的合法性。第二，国内有很多民众是认可江泽民的时期，习近平在这个当中顺应了国内某些声音，讲江泽民改革开放、经济建设，包括了国际和平、强军战略，都是江泽民那个时候提出来的。习近平读悼词的时候把这些问题都给提出来，其实就是表明我不是要走回头路，我是要继续江泽民的那条路线。但事实上，江泽民当时所做的东西跟习近平上台10年以来所做的东西是完全背道而驰的。这个时候，习近平要借着江泽民肯定江泽民过去做过的一些事情，来给自己增加民心的基础。
谢谢您收看民进新闻台，敬请您点赞、分享、订阅、推荐给您的亲友，恳请您点击节目内容简介里的 PayPal 链接支持我们。